乡村兽医给猫狗治病的一天。初步显示有点猫瘟的嫌疑是吧？对，有浅浅的显影，但是不明显啊。但是都是发现的早点吧。治对得起来都得了。它现在已经结石结水了，然后那就只能输液。输液多少钱呢？输液今天出下来的120左右，然后大概得15天呢。咱们15天吧。后来看刘志山，如果他不刀开，都是大概80块钱一天左右。你看针对性的消炎、止血、止泻这些，然后营养液。给他输2天看看吧，输两天可以看出好转来吧。可以看出来。2天好转都给他治，不好转都这样吧。现在很明显。还有名字吗？没名字，写个繁华都得了。打疫苗？不是，他是上周一的时候带他来过一回，是检儿来的嘛，都给看他有没有病啥的。当时都说耳朵有这个耳螨，然后开的药回去掏呢，跟前给掏，那个肿有，但是比以前好多了。好太多了嘛。然后他总流眼泪是咋回事呢？这眼珠子这一圈总感觉是红的，总流泪，跟前给他上好几遍，然后总给掏。这不好太多了吗？第一回来他就马上给掏不了。那的话，跟青蛙水晶似的，总有眼泪给他滴个眼药水。这个是一天给滴几遍？滴2遍。多少钱呢？我9块6。这他自个儿这儿咬坏了，就是之前那个溜子，他昨天晚上好像自个儿咬坏了。他自己能把这咬破了？我这早起溜他说他这周边是湿的，我一看他给这咬破了。这本事啊！我。啊！我看看里面有东西没有？你是不是知道今儿店开始带你洗澡，你也在这咬坏了啊？家不是有碘伏吗？有。给他喷碘伏的钱，知道吗？学校几天了？没事。合作那个舔窝壳啊，对，有他咳嗽的时候那个视频吗？咳的频繁呗。比平时次数多点。严重了啊！然后给他开点药，这个都不用做检查了啊。没有直接打的吗？打的没那么管事，这个本来他就不是容易好的病，都是慢慢调。早点刷到你抖音说那个狗就不用他的。怎么了？小文家医院还说可以再坚持一下试试，但是看他太难受了，就直接给那什么了。以前问那是致命性疾病，他也没有特效药，一天吃2片。这个一样的，3两刀。这个直接让他喝。哎，多少钱？33块8。这耳朵挂住呢。多大了呀？这是12年的。看着都不年轻。我的这个眼睛也光是耳朵硬的。这2个耳朵都有，很臭。有的皮了，清理干净了，上滴液都行。感染了，还在吃着消炎药。那红又肿了吗？太臭了。你看这里面都肿了啊！一天2到3回，一天2片，24块6。这俩这个管啥呀？疫苗疫苗它的管那个浅温细小，传染性肝炎、不流感。多少钱来着呢？21天10块。养了几天了？都刚毛了，所以我第一天就打来了。养2天再打。为啥呀？他是刚离开母体嘛，可能还不适应。我的建议呢是过2天他吃喝拉撒都正常，然后再打。没有打。行，那就打了啊。